歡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帶您走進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榮。兩岸大事國際焦點，深度剖析，打開視野。透過 YouTube 收看朋友，請您幫我們按讚、訂閱、加分享，動手開啟小鈴鐺。也歡迎您告訴我們在哪個城市打卡收看。當然，歡迎大家多多的表達您的觀點、意見與看法。記得幫我們熱推一下。好，來歡迎今天的三位來賓。首先是錢立偉，雷倩，倩姐好。主持人好，觀眾朋友大家平安。另外是科技力智庫執行長吳禮翔老師。是何榮好，觀眾朋友們您好。還有前大使、資深外交官紀文吉大使。何榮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好，三位老師啊，謝謝大家在這個端午節連假跟我們一起來關注國際大事，也祝福觀眾朋友們端午安康。那這禮拜呢，我們要先從科技的議題來聊起来關心啊，因為科技業最近看到了大舉吸引資金。SpaceX 最近他們才剛完成了 IPO， 募集了這個860億美元，創下有史以來這個全球最大的上市案。掛牌之後，這股價一度大漲37%，公司的市值呢一度飆升到2.75兆美元，連這個曾經拿到諾貝爾的克魯曼都發文警告說 ，SpaceX 是迷因股，要避免比特幣的下場。那麼這個 Moody's 呢，信評機構穆迪啊，他們是肯定 SpaceX 作為全球頂尖火箭發射還有星鏈衛星網絡營運商的強大優勢，所以呢，他們給出了投資級評等啊 Baa1。但是路透多家媒體都報道說 ，SpaceX 呢還要公開發行公司債，這個規模啊預計至少要達到200億美元。而這筆公司債呢，將會由美國銀行、花旗、摩根大通、高盛、Morgan Stanley 來聯合承銷，最快下個禮拜就會正式啟動。無獨有偶的也看到了輝達這個禮拜呢也發行250億美元的高評級公司債啊，是從2021年以來首次透過債市來募集資金。這次發債規模呢，仍然遠超於他們原先定下的200億美元這個目標。結果呢，當然也吸引了投資人高達850億美元的認購。先請教倩姐啊 ，SpaceX 在這個 IPO 之後，現在又要發公司債，那看到輝達也發公司債，市場的解讀當然說，這個發債的真正意義當然不是說他們很缺錢啊，反映的是 AI 產業資本支出的週期正在進入一個新的階段。所以我想請教您啊，怎麼看他們的發債策略？對，我從最小的往外走啊，就是先從公司產業到國家來慢慢的把它剖析。首先呢，一個剛剛上市、剛剛 IPO 的公司，它在上市的招股書裡面一定會寫它所有的風險、它未來的成長、它的發行這一個公開上市的時候所募的這個資金要做什麼用途，像這一類的東西呢，會是在它的 prospectus， 就是它招股書上就已經有了。所以大家想一想，說它剛剛發了一個招股書，有效的募得了這一筆龐大的資金，立刻就要重新去發公司債，而且這公司債呢，你現在看到呢，去幫他去做發行承銷的是最大的公司，美銀、花旗、摩根大通、Morgan Stanley、Goldman Sachs， 就是幾乎你可以算得上的有名頭的，全部都在裡面啊。所以說，第一，它在上市的招股書裡面，它有一個非常龐大的計劃，這個計劃馬上就需要第二筆資金，通常在過去是不太可能的。就是說，大家會說，哎，我去投資你的人，我的資本利得還沒有得到報酬的時候，你怎麼又去發新的公司債了？那因此呢，從公司企業的角度，它中間必然有一個原因。那這個原因是什麼呢？我覺得就把它放大一點。對，放大一點就是現在你剛剛講了，無論是輝達啦，或者是現在剛剛上市的 SpaceX， 他們其實都是在21世紀的一個大格局裡面。這個大格局呢，就是大家在比速度，在比誰可以跑得比較快。跑的是未來國家級的基礎建設。我們稍微往後倒一點，鐵路時代包含高鐵，石油時代包含了網際網絡時代 ，AI 太空。現在呢，前3個都是美國穩站在全世界的前茅。後面呢 ，AI 時代就是在比算力的時候，你现在看到 NVIDIA 要大量的來募資。太空的戰爭競賽，應該說競賽，對，你看到了 SpaceX 要來大量的募資，所以可以看出來，其實是新時代的基礎建設正在做各種各樣的競賽。那這時候它的募資並不是說它今天錢不夠了，而是它要怎麼樣可以不停。
它在跑的時候不能夠要回頭去募資而暫停，它要一直不斷的往前跑，維持它的現在的優勢或者是未來的領先優勢。對，那最大的格局當然就是美國要在全世界在 AI 和太空科技競賽這2個新場域上面維持它的絕對領先優勢，所以連最大的像這些資本的大公司呢，都會不顧他們過去的常態的行為。過去的常態行為真的是不會在一個公司剛上市就去發債的。對，他們現在把這些東西都放掉了，而市場我認為很快就會做，而且大家會去超額認購，會快快的吃，即便它一時之間呢不會有獲利。所以這個債其實是在一個沒有獲利的公司，不是一個非常好的一個工具。即便沒有獲利呢，市場還是會超額認購，就是因為你有很多 market maker 這些大的公司一起在推。不是你刚剛講說這是非常態啊，克魯曼的警告怎麼看？因為還是有人逆風，說大家要小心啊。那是一個正常的人的想法嘛，你要小心。可是現在是在一個非常態，就是美國在跟中國大陸搶領先優勢的這個時候，在主要是要深挖洞廣積糧。在積那個糧草，積資本，在資本跟糧草的這個前提之下呢，才能夠維持這些看起來目前其實我覺得對於中國大陸來講，並不一定都具有很大競爭優勢的這些公司，會能夠不會有斷糧的問題，然後它可以繼續往前跑。所以這完全是國家級的大競賽，而這個國家級的競賽，美國是由資本堆進去的。是。那中國大陸我有機會講的話，它其實是由一個國家的體制，用各種的方式在做一些平台跟生態圈的建制，2個路徑完全不同，一個是純資本的路徑。我還有一個問題想請教你啊，因為從資金的流動上面來看，因為我們知道這個全球央行周啊，最近看出一個大趨勢，就是全球正在面臨這個升息的壓力啊。可是剛剛提到了，不管是SpaceX 或者是接下來的 OpenAI、Anthropic， 他們都要 IPO，所以SpaceX、Anthropic 還有包括這個 OpenAI 啊，大家就說他們是 Mega 3啊，M3。這個 M3吸金潮之下，怎麼看未來整個資金市場跟整體的經濟市場的一個聯動性呢？我借用一個大陸的詞啊，叫做新質生產力。就是說，其實大家在比的是未來的世界誰有領先優勢。就有蒸汽機的時候，土部打不過洋部；你有石油的霸權的時候，亞洲會成為美國的全球石油美元的一個戰場。等等等等，現在呢，就是在新的戰場、新的賽道在比賽。对，所以說這個 M3啊，表面上看起來好像是各個不同的產業，它其實是在國家層級的基礎建設。你從這個角度去看它的話，現在看起來的，無論是說叫大家要小心啊、謹慎啊這些警惕之語呢，在國家層級、國家戰略基礎建設的這個角度來看呢，其實都是可以忍受的風險。也就是您剛剛提到，就是我們往回推的話，像以前的交通啦、電力啊，一開始布建的時候都需要大量的基礎設施，的投資。好，那剛剛提到說也要發行公司債，所以已經發了這個的輝達，是 AI 生態系當中的核心供應商啊。他們不僅是提供關鍵的晶片啊，當然現在也在看到積極的投資 AI 產業的發展。Los Angeles Times 他們就報道說，輝達已經投資50億美元注入在 Intel， 那也注入100億美元啊在 Anthropic， 對 OpenAI 的募資案也貢獻了300億美元。黃仁勳呢在Computex 2026，他有一場 keynote 演講，上面他點名了54檔企業哦，盛讚台灣呢是擁有全球最完整的 AI 供應鏈的生態系。所以如果我們拉回到看輝達對於這個生態系夥伴的投資，從這個角度來看的話，目前剛剛提到的支持 Intel、Anthropic 還有 OpenAI 的募資案都使上力，這背後的企業戰略邏輯要怎麼看？吳老師？我覺得剛剛倩姐用了一個層級的分析方法，就是看到國家、產業、個別的企業啊，我覺得這個分層次來看非常好。所以我們來看黃仁勳呢，他當然希望所有的別人的客戶都要依賴他，甚至那些國家都要依賴他。倩姐剛剛提到，好像也是黃仁勳講的那個蛋糕，5層蛋糕論沒有錯啊。那我們看到很多國家，從國家角度，大家都希望去風險，不要依賴對方，因為從國際關係來講，依賴別的國家就是一種控制關係，會被別的國家控制，依賴誰被誰控制。企業其實也是一樣，所以呢，我們從這個層次來看呢，黃仁就希望在他這個企業的層次，他的所有的客戶都要依賴他，非買他的產品不可。
那所以說，那你剛剛講說他投資了 Intel 50億哦，對，還有 Anthropic 跟 OpenAI 100億、300億，這兩個分開來講，因為 Intel 跟它其實是競爭對手，都是硬體的製造商，所以有人就講說他投資 Intel 呢，是為了不要讓 AMD 獨大啊，所以他有培養2個這個競爭對手等，這當然是原因之一。但我覺得剛剛倩姐為什麼會比格魯曼，我看起來你還比他高明一點，因為格魯曼太理性，他是經濟學者，都以理性為出發點，對，他們想的就是經濟的層級。那倩姐剛剛拉到一個國家層級的時候，這個時候就不完全從理性的角度，国家安全就不是完全從這個獲利與否，他想的更遠的戰略嘛。所以在這個時候呢，我認為這是我個人認為的，也許沒有辦法依據，就是我認為黃仁勳還要投資 Intel 也是可能就是川普跟他講，這是我們的嫡長子啊，我們都是美國人啊，我們要好好照顧我們這個，不能讓 Intel 垮台啊，所以大家都要去贊助 Intel。Intel 從20塊上下的時候，我就跟我的一些朋友講說，它絕對不會垮，什麼時候你都可以去買，這最近只要20塊錢。現在都漲了5倍了吧，100塊了吧，對不對？所以它不會讓 Intel 垮台。所以呢，我認為黃仁勳是幫助川普幫助美國政府來做這個事。但是對 Anthropic、OpenAI 那是另外一個邏輯，就是鞏固自己的客戶。我讓你們有錢，讓你們繼續經營，那你們還要來跟我買硬體。對，所以我覺得他做得很好，就是他去自己的風險，去風險化，他也讓他的周邊客戶都依賴他。然後他在你剛剛用了一個重要詞叫生態系。在生態系裡面，它就會扮演一個非常舉足輕重的角色。这等下我們如果聊到，可以再深入講了。對，因為生態系跟供應量不一樣，也會提到說，您剛剛講美國在全力扶植 Intel 哈。是。那講到輝達，因為他把台灣視為重要的這個合作夥伴。可是呢，川普他這個禮拜又點名台灣，因為他批評台灣跟其他國家偷取了美國的晶片工廠，又用 steal 這個詞哈。那也表示說呢，蘋果現在已經同意跟 Intel 合作，在美國設計跟生產晶片。那《華爾街日報》呢，先前就已經報道過 Intel 呢將會被為這個蘋果代工部分晶片，而現在呢進一步從川普的口中證實了這個消息。Intel 的股價禮拜4也因此出現大漲啊。但是也看到半導體分析師陸行之，他就指出 ，Intel 盤前漲了有9%多，好像又要創下新高。那最近呢，拿下了 Terafab 技術供應的訂單，包括像是 Google 這個 EMIB 的訂單啊，現在又加上了蘋果18A 晶片的訂單啊，看起來好像不錯。但接下來的關鍵是 Intel 的執行力跟實際產能究竟如何？所以剛剛我們特別提到說，政策上來看啊，美國就是要全力扶植 Intel， 但是 Intel 也要被扶植的起來才行啊，他有這個實力嗎？我們怎麼看呢？謝大師。對，因為這個消息傳出來，當然就變成就是說，三星跟我們台積電等於說是一個警訊啊。因為過去這個尤其蘋果的這個晶片啊，不是三星，主要是我們台積電。對。那現在又重新又跑了 Intel 又回来了，所以我們的產業專家陸行之就講，他說關鍵。這個成不成功，關鍵在執行。怎麼解釋這個執行呢？我認為執行就是2個，第一個就是說，他替蘋果生產晶片，它的良率如何？對，這是 Intel 的一個過去失敗的原因。那另外一個 Intel 過去失敗的原因就是說，它交貨能不能準時？因為過去蘋果也希望也跟 Intel 很多大的這些終端設備的廠商都跟 Intel 合作過。Intel 常常不能準時交貨，所以這是 Intel 的問題。所以現在 Intel 事實上的話，還有一些問題也是很多人說的，就變成就是說，你現在美國政府持股比如說10%的話，那會不會就變成你是一個就是說，你是一個政府補助的一個企業，那變成你在做國際競爭的時候你的國際對手會不會請他的國家出來干涉，對這個所謂這種補貼調查或者不公平競爭的調查，那導致你 Intel 將來相關應用Intel 產品的相關終端的這種產品受到貿易上的限制，這也是有可能的。因為事實上的話 ，Intel 這個公司76%的收入來自美國以外市場。中國大陸就佔它海外收入的20%，總體收入29%。那美國常說，美國人最喜歡說，你這個是政府補貼，你接受了政府補貼。那你現在 Intel 擺明了政府的這個是這個受到美國政府補貼的這一個公司。那另外的話就是說，
你知道蘋果跟 Intel 下單是誰在宣布的？是川普宣布的。所以你政府怎麼會去管這些私心計呢？然後你讓它股價一天就漲到9%到10%，然後呢，現在還有幾個公司要跟他合作啊，很奇怪啊。那個 Tesla， 它汽車也要跟他合作。Tesla 為什麼會去買這個 Intel 的這個請 Intel 替他代工哈？然後還有呢，人家市場在預期還有2個公司將來也會向 Intel 下單，那就是 NVIDIA，還有一個SpaceX。那當然，這些公司要跟 Intel 下單，你就要承擔一個風險，对，它良率能不能做得出来，它的是不是能像我們台積電這樣準時交貨？不，這是蘋果，他也說，他說現在由於AI 伺服器的需求量大增，所以呢，它有幾款這個芯片原來都是給台積電來出，可是因為台積電現在的需要量太大了，產能被排擠，所以不得不跟這個Intel 下單。不論如何，其實美國政府對 Intel 這個做法其實就國際上一個怎麼樣扶植國家冠軍產業的一個概念。大使點到一個重點良率跟這個交貨時間是不是能夠準時？其實之前三星也曾經搶過台積電的單，但後來因為良率不夠嘛，所以就後來就又交回給台積電來代工吳老師，我請教Intel 決戰，我們剛剛說它的實力關鍵因為就回到可能跟製程有關嗎？它的封裝技術就是先進封裝，會不會是未來一個很重要的關鍵？我們要把那個技術跟真正的生產之道拆開來看的話，其實半導體技術，美國仍然是指世界之牛二，全世界最早發展出在 lab 裡面的那個晶片，5奈米是 IBM，3奈米也是 IBM，2奈米也是 IBM。那 Intel 的技術什麼背後供電等等都不在話下，所以 Intel 最大的問題就是剛刚接大師在強調它的良率能不能準時交貨。是，那進入了這個所謂的量產之後，它良率怎麼樣？但是呢，最近因為我們不是有個羅維人跑到美國去嘛？羅維人對，我從業界最近聽到的消息，剛剛我們在廣告時間我也稍微提了一下，他因為帶了20幾箱的資料去，我從業界聽到的消息說，那些對 Intel 是不無小補。講得很客氣，不無小補，但是你要注意了。真正業界的人，如果真正碰到一些關鍵的訊息，在哪些這個製程上面，也許哪個地方稍微微調一下就正好了。對，就像我們的媽媽們做菜，她就有個秘訣我做了幾十年，我知道這個時候我就火小一點，那時候我鹽多加一點，味道就跟人家不一樣啊。所以 Intel 說不定在什麼時候它能夠在良率上會更進步，說不一定，所以說不定真的會進步一點的。了解。好，等一下回來呢，我們要關心的是中方也看到科技業在大舉的募資，馬上回來。中美互動牽動全球，美中競爭，地緣爭霸，外交、軍事、科技、經濟，多元觀點，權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賽局。每週6日，寰宇全世界帶您走進全世界。